郊外树林之中，一英姿飒爽的女子策马而逃，她眉目间满是坚韧神色，纵然逃至悬崖边角，眼底也毫无惧色。她便是元太子之女李长歌。此番东宫生变，李长歌侥幸逃出被人追杀，一路逃亡至悬崖边上。为了不被擒获，李长歌策马冲向悬崖，不料马踏碎吊桥，掉落山涧，李长歌也中箭跌落水中。唐武德9年，李长歌本是东宫的掌上明珠，从小就受到魏征和李世民的教导，可以说是文武全才，兵法谋略样样精通。早在几日前，还是春风得意，纵马驰骋，当街教训了仗势欺人的东宫侍卫，但并不知所解围之人，乃是草原特勤阿诗勒隼。你们没事吧？不过冰藏无礼在先，就先不定你们的罪，下次可没能走人。李长歌的女扮男装也并未被阿诗勒隼发现，反而觉得少年郎潇洒俊逸。回到宫中，阿娘，哎，我阿娘才不会老，我阿娘永远不会老，永远不会生病，永远都像现在一样仙女下凡。太子妃与李长歌谈起草原使者一事，嘱咐李长歌明日不要随意外出，担心此番使者前来挑选和亲对象，避免李长歌嫁去草原。希望你平安顺遂，在长安城里衣食无忧的生活着。李长歌大胆任性，怎是听话之人？得知今日的蹴鞠大赛，便去一探究竟。魏淑玉在球场上英姿飒爽，可不曾想突然受伤。这场球万万不能输，如输了，我们大军的士气必将会受到影响。李长歌灵机一动，戴上面具，女扮男装上了球场。阿诗勒隼也带领着草原队一同参战。李长歌将兵法融入到球赛中，赢下最终一局，令大唐欢呼不已，也得到了草原使者所进贡的宝刀。李长歌来到秦王府，他将自己赢得的宝刀赠与秦王。有您之期待世上，必须叔父一同骑马练剑，蒙叔父授予我武艺兵法。如今有此宝刀，必先拿给秦王。秦王接过宝刀，便与长歌较量起来。同时授予长歌对敌之法。较量过后，秦王让长歌先行回府，也不忘让长歌替自己问候一声他的母亲。回去替我向你阿娘问声好。好嘞。阿娘，我今日赢了那场比赛，阿爷说皇祖父他还夸奖了我。阿娘生平第一次打了长歌，长歌很是委屈。你从未打过长歌，自小无法无天，只与男子对阵争风头，男子又如何？女子又如何？阿娘生下长歌，为何总觉得长歌不如男子？我有手有脚，有身手，我想去哪便去哪。阿娘，让长歌跪下起誓，要求长歌一生无恨意。阿娘，我从未恨过谁，我要你发誓。长歌当场起誓。但是如果有人敢伤害阿娘，我一定恨他。听到长歌的话，阿娘略微放下心来。没有人伤害阿娘，阿娘就是希望这一辈子快快乐乐、自由自在的，远离纷争，平安顺遂。让长歌收拾行李，去辟雍堂思过10日。长歌极不情愿，却又不敢多说一句。次日，那好，阿娘。阿娘亲自送长歌离开，她一夜没合眼，为长歌做了糕点。长歌赌气摔落了阿娘所做的糕点。长歌，可否再叫一声阿娘？也不愿意再叫一声阿娘，头也不回地离去。不知此去乃是一声诀别。阿娘含泪看着长歌离去的背影，
心中虽有众多不舍，但唯有如此，长歌才能好好的活下去。长歌跳离马车，不对，阿娘从来都不会像今日这样，一定有什么事在瞒住我。匆匆忙忙赶回东宫，难以置信，满是鲜血。为什么会有这么多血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人都没有？恍然如梦，长歌心底一声声呼喊着阿娘，阿娘，急切地来到阿娘房前，却看到双手沾满鲜血的秦王从阿娘的房中出来，他震惊错愣，李建成诸子皆已复出，不愿看到，更不愿听到这一切。长歌来到阿娘房中，但还是迟了一步。此刻他多希望还可以在阿娘怀里撒娇，多希望阿娘可以再狠狠地教训自己一次，多希望能接过阿娘的点心，更希望可以再轻声叫一声阿娘，大声哭喊着究竟发生了何事。发生什么事了，阿娘？阿娘，你听到我说话了吗？你快醒醒，你别吓我，你别吓我呀，阿娘！怎么了？这是怎么了？阿娘，阿娘，你说话呀，阿娘！此时三娘撑着最后一口气，郡主，郡主，来到长歌身边，叫他快跑。长河听到动静也赶了过来，一剑就向长歌挥来，三娘拼命拦住了长河。长歌痛苦万分地看着地上他送给秦王的宝刀，有名自7、8岁上愿同叔父一起骑马练剑，蒙叔父授予我武艺兵法，自当是要送给叔父。终于明白东宫惨案真是秦王所为。郡主，人的光，一定要活下去，活下去！惊慌失措，却又极不情愿地逃离了东宫。深夜，长歌换掉衣裳，女扮男装，为躲避抓捕，翻窗进入一家糕点铺后厨。当看见与阿娘所做一样的糕点时，突然回忆起和母亲的最后诀别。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回来。那我走了。长歌，可否再叫一声阿娘？阿娘，非常后悔当时没有喊一声阿娘。对不起，长歌一定会好好活下去。这时传来动静，长歌赶紧躲了起来。只见一小乞丐跑来偷点心，还险些被发现，幸好长歌出手相救。多谢少侠救命之恩，少侠恕我一拜。我不是要救你，我是怕你会连累到我。小乞丐看到他以为是英雄落难，建议他跟自己一同回去休息。我有张宝塔可以睡觉，松软清香，厚实宽敞，还无人打扰。这就是你说的松软清香的宝塔？少侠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你是长安人吗？还是外乡来的？你来长安做什么？少侠，你是不爱聊天吗？你功夫是从哪里学的？小乞丐一直喋喋不休。你如果再多说一句，我就把你舌头割下。不如咱们一起去偷东宫娘娘的陪葬品。哪里呀？那个地方在哪儿？快说！荣恩寺。次日，长歌便乔装打扮去了荣恩寺。他略施小计，丁爽宣王。拿下看守之人。长歌推开大门，小心翼翼地走了进去。
仍不敢相信之前发生的一切。可当他推开棺木，看到阿娘的那一刻，泪水止不住的流下来。阿娘，真的是你，阿娘，你叫长歌此生再无恨意。是早料到如今的局势，如果不是阿娘将长歌送出国外，长歌现在肯定也已经被藏黄泉。你叫长歌如何无恨意？长歌在阿娘的灵位前折柱为誓，长歌折柱为誓，无论有多凶险，有多困难，长歌定手刃凶手。长歌在城中看到官兵搜查，急忙躲进小巷，却无意间撞上了隼。隼知晓长歌是东宫的人，让开，替长歌遮挡了过去。干什么？有人来了。长歌毫不领情，匆匆忙忙的离开了。长歌潜入二叔的书房，看着熟悉的一切，不禁想起小时候二叔对自己的好。可如今已物是人非。阿诗勒部向来诡诈，屡屡被蒙。长歌听到动静躲了起来。二叔进入书房，看到桌上的毛笔，心中警惕。此时长歌在屏风后拿起宝刀，想要趁机杀了二叔，为阿娘报仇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杜如晦出现，给二叔送来太子之喜。长歌心中愤恨，阿娘惨死，东宫罹难，这么多人的血，便是为了这样东西。杜如晦退下后，二叔将长歌喊了出来。长歌，出来吧。长歌不解，二叔杀东宫血流成河，现在为何要放过自己？你杀的东宫血流成河，为何愿意现在放过我？是出于良心发现，还是因为我是一个失去郡主身份的女流，不可能对你造成任何威胁？长歌手持着宝刀，招招逼向二叔。纵然二叔有心想放李长歌走，可长歌却恨二叔至极。就算付出性命，我也要替我阿娘复仇。二叔终究不忍心杀长歌，劝长歌赶紧离开。长歌，你走吧。此时杜如晦带兵拿下长歌，我早晚用这把刀夺去手刃我阿娘性命的凶手。李世民急召房玄龄见面，房玄龄知道李世民的心思，他会安排长歌逃走。怎么就找了这么几个人看着我？你为什么管？谁让你来？你阿爷杀了我阿姨，你要我平安。从此之后，与我短兵相见，不共戴天。对不起。长歌策马赶往十里亭，怎知浩都和舒玉在那里将他拦截。跟他一起追我的人，竟然是你。长歌，他们一路追赶，将长歌逼至绝路。李长歌，你已经无路可逃了，还不速速回头，跟我等归巢请罪！长歌宁死不屈，他策马冲向悬崖断桥，马跌落山崖，他强撑着最后一丝力气，
紧抓住断桥绳索。舒玉见浩都有想杀长歌之意，只好先浩都一步向长歌射出冷箭。舒玉这一箭虽不至于射中长歌要害，却也让长歌跌落山里。长歌身中箭伤，奄奄一息躺在河边。隼救起了昏迷在水中的长歌，眼看着长歌胸口中箭，隼伸手欲拔出剑，却也发现了长歌是女儿身。为了长歌的身份不被发现，隼只好让亚罗赶紧找个地方，好为长歌疗伤。隼故意支开亚罗，为了避嫌，隼还蒙上了眼睛为长歌拔剑。可是没想到长歌竟然醒过来，二话不说就给了隼一记耳光。无耻！你打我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你说我在干什么？你看到什么了？你一个男人有什么好看？长歌警惕性极高，拒绝了隼的帮助。我又没让你帮我。只咬着牙将断剑拔了出来。猛喝一口烈酒，隼趁长歌失神，瞬间将烈酒浇到伤口之上，帮长歌消毒。长歌此时才知隼的好意。长歌换过衣服后前来感谢隼的相救，二人同饮烈酒，却彼此隐瞒着身份。阿准，可是真的阿准？那14郎可是真的14郎？相互结交了彼此。这里便是长安的利弊之地，没想到我也走到了这里。阿斗，师傅，你怎么了？没事。长歌与阿斗会合之后，阿斗，未来在哪儿？我还不知道。师傅，你就是我的未来，是生是死我都跟着你。师傅在上，请受徒儿一拜。阿斗正式磕头拜师。我们师徒二人从此两不相负，决定追随李长歌前往幽州。幽州督府李渊曾与李建成关系极好，长歌准备向李渊求助，说服李渊出兵相助，为他报得家仇。幽州城中，长歌独自一人坐在屋顶思念阿娘。阿娘，长歌好像联合阿耶旧部，以报东宫上下大仇。隼看着长歌落寞的背影，上前询问他有何心事，是否为今日没能进都督府而伤神。长歌否认，谎称只是路过。再说像自己这样的无名小卒，哪敢高攀都督府？无名小卒？隼可还记得初见时长歌是那般意气风发，怎会是无名小卒？二人闲聊，我不信天，我只信事在人为。长歌看着隼身后的宝刀，不由得想起自小便随李世民学艺，一切过往浮现在眼前，长歌心底难过，起身回房。孰知脚步一个踉跄，险些摔落屋顶。只见隼眼疾手快护住长歌，将其接住。长歌看着隼的眉眼，心底里不禁有几分怔然。长歌登门拜访都督府，我是来给庐江王指一条明路的。哦，欧州已是弃子，岌岌可危。庐江王不带兵讨逆，难道要坐以待毙不成？简直是一派胡言！等等，他也察觉李渊有谋逆之心，亮出了自己的身份。有宁死而无憾。你是小有宁？李渊十分欣慰长歌尚存于世，想护其周全。我此次前来不是为了寻求庇护，而是来助你一臂之力。哦，长歌将你写的教令拿出，让李渊带兵攻入长安，诛杀叛贼李世民。这时，长安使者来到府中，长歌撞见竟是魏书玉，不禁使然。魏书玉，长歌，如果你现在投降，我可以留你一命。长歌，你疯了！书玉希望长歌能回长安认罪。长歌冷笑一声称道，绝不会重蹈东宫覆辙。见王君阔欲杀魏书玉，抢先一步上前交锋。执手握剑，让其束手就擒。把剑放下，我再说一遍，弃剑不杀。眼见长歌血流不止，魏书玉不忍，停手就擒，被押入大牢。来人，押入地牢，严加看管。
走出都督府的长歌失魂落魄地走在街上。孙眼见长歌血流不止，然而满腔悲愤的他竟视若无睹。深夜，孙来到柴房外，想起与长歌的过往，不由得对长歌刮目相看。懂兵法，善谋略，不惧死，天下竟有这样的奇女子。而此时房中的长歌却因想起魏淑玉对自己的种种所为而伤心落泪。笋敲开房门，看到长歌眼角带泪，不由得心生怜惜。我从小就不爱哭，流血。他谎称自己心情不佳，带着长歌外出散心，拐弯抹角开导长歌，两人敞开心扉，分享内心之事。你说我们会成为朋友吗？如今幽州城岌岌可危，笋劝长歌尽早离开，长歌却认为自己有能力自保，反倒还是让笋做完生意早些离开。你还在等什么？我手里的这位可是大唐的公主。那你可知道我手里这位是谁？我不管他是谁，放了他！笋大声疾呼，浩都怎会轻易罢手？你先放！笋提出一命换一命，浩都竟也不为所动。我数到3，不放人，这女人就死了。阿准，你别乱来！随着笋一声声要挟，浩都只好松开了长歌。眼睁睁地看着长歌跟笋离开。阿准，别逼我跟你成为敌人。我只是想救你。笋知道了长歌的身份，长歌也猜到笋跟草原有关系，他劝笋尽早离开幽州，日后他的事情无需笋再管。笋也希望长歌快点离开，长歌却不领笋的情。我的事情不用你来讲，我绝对不会让幽州落入阿诗勒人手中。他绝不会看着笋的人来危害大唐。我恨的是让我家破人亡的人，但我仍是大唐的子。笋也只好不再强求，只将宝刀留给了长歌防身。你不一直想要吗？拿着防身。夜晚，长歌假借淑玉的身份去向沈都尉搬救兵，可沈都尉却不信长歌，直至幽州城的烽火被浩都点燃。烽火被点燃了，才知道事态严重，立即点兵前往幽州驰援。长歌带着沈固赶往都督，王君阔竟施主求生，让沈固留他一命。你把毒将我杀了！沈固向来正直，他非但没有对王君阔徇私枉法，更是暗中助长歌在被浩都发现时离开都督。沈固送长歌离开，他让沈固同他一起。沈固救长歌是为了报答李建成当年的恩情，一块死物又如何能调动千军万马？如今阿诗勒部蠢蠢欲动，他必须守在幽州。沈固的大局观令长歌受益，在沈固的建议下，向西北朔州而去。舒玉追上长歌，让长歌随他回去，定会护他周全。无论是人间还是黄泉，我都会陪你走到最后。长歌不愿再相信任何人，我也不会为任何人停留。他拿刀刺向了舒玉，将太子玺丢给他，称这块死物并不能调动千军万马。你给我听好了，自是今日起，你我恩断义绝，再无瓜葛了。从此以后，我会自己走下去。半夜，长歌寻到一间柴房，却意外遇到了笋。你怎么在这？见笋受伤，主动给他包扎，问你的身份。你究竟是谁？阿准。笋承认自己是草原人，但不愿透露更多。长歌也不再追问。得知长歌要去朔州，笋提醒他前方边界战事不断，希望长歌能护好自己。长歌收下笋所给的银两，谢了，老板。脚下之步却并未停止，他想要做的事情从来都无所畏惧。长歌抵达朔州，只见一片祥和，百姓安居乐业，这皆因公孙刺史公孙恒的清廉爱民。公孙恒看来深得民心。公孙恒乃是前隋名将，长歌心底里生出了几分忧心，不知该如何说服公孙恒助他起兵秦王。正在这时，阿斗寻到了他。阿斗，师徒二人在朔州开启了新的篇章。走吧，师傅带你去吃好吃的。朔州城外，公孙恒的妻女意外遇贼，幸亏长歌阿斗出手相救，二人才得以平安归来。他二人也因此见到了公孙恒。长歌隐瞒真实身份，在下14了，因为事出紧急，只能够诓骗夫人，随我出逃，向公孙恒讨要赏赐。公孙恒警惕心高，他怀疑起长歌救妻女之事不是巧合。确实是有私心，但是我的私心
是想要追随季氏名，不愿收下他俩。可公孙夫人为二人求情，公孙恒只好先行留下，准备再做考量。次日，长歌与阿斗在府中闲转，可府中众人都防备着二人只好准备外出看看，寻找新发现。恰好遇到了公孙恒因朔州百姓之事苦恼，他为公孙恒献计，只要将城中田地划分登记造册。公孙恒向来爱惜人才，在听到长歌对政务还略有见解之时，不由得心底一乐，对他俩多了几分信任。公孙恒用人不疑，可管家秦老故意将长安城来消息一事告知长歌。长歌果然在夜半时分一探书房，与秦老交起手。骗到自己的心。秦老问起长歌身份，猜到他来自长安。长歌出言解释：您多虑了，我不是朝廷之人，到此不过是想找一个栖身之所而已。秦老警告长歌，若长歌不动公孙府，他便不动长歌。今日我前来找你，是有一件事情想和你商量。次日吩咐便是。公孙恒留下了长歌、阿斗，让长歌留于公孙府中当一名主簿，阿斗则担任长歌的助手。长歌十分感谢公孙恒的收留。十四郎感谢次使收留。还是那句话，你不动公孙家，我便不动你。秦老误会了，十四郎今后定尽心为次使效力。长歌与阿斗在路边吃面，吃到一半才想起身无分文，说怎么好像没钱了？在与店家周旋之时，笋出现为长歌解困。怎么是你啊？又见面了，十三郎。笋问长歌准备待多久，算了，我们还是不要打听对方的事。笋准备出城，希望长歌送他一程。长歌与笋告别，并祝他生意兴隆。笋劝长歌不要留在朔州，希望能一同去草原。长歌拒绝。就在此时，阿诗勒大军前哨策马扬鞭奔向朔州。笋告诉长歌他们要攻城，提醒他尽快离开。长歌赶回城，告诉刺史，阿诗勒部大军正在赶来，要他速速击鼓。但公孙恒认为当下不急，等大军再逼近一些。情急之下，长歌称公孙恒不会用兵一意孤行，却被公孙恒命人押回府邸。他敢将朔州城拱手让给阿诗勒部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公孙恒回到府邸，长歌问及战况，公孙恒称此战大捷。旭峰向长歌解释事起的缘由，是燕岳阵。公孙恒得知长歌懂兵法，便问接下来会如何排兵布阵。长歌称要偃月换长蛇阵，蛇身横状，首尾至脚。旭峰继续描述当时情形，长歌这才明白原来公孙恒此计是虚张声势，向他道歉。十四郎自知学过一二兵法，竟对刺史口出谎言，十四郎无地自容。公孙恒也从此次看出长歌是在为城内百姓担忧，便希望长歌与自己一同御敌。公孙恒告诉长歌，阿诗勒部真正强敌还没出现，因朔州兵源不足，无法派兵驻守无定河。长歌建议将河道改为栈道。好你个李主簿，竟然想出此等计谋来！十四郎妄言，让刺史见笑。听着长歌的计谋，公孙恒不禁想起另外一个人，就是当年的秦王，如今的太子。长歌听了狠狠地攥起了拳头。太子威名远扬，我不过是一样画条，不值一画。行军总管司马图请公孙恒过府一叙。公孙恒深知这是鸿门宴，此去凶险，他嘱咐着秦老，若他回不来，便将兵权暂交长歌手上，由秦老协助长歌一同破敌，守护住朔州城的一方百姓。旭峰回府禀报，司马图怒斥公孙恒私自调兵，下令将公孙恒押下去严加看守。秦老当机立断，让旭峰盯紧司马府，而他决定明日前往司马府。至于长歌，则让他乖乖留在府内，不要有任何动静。夜晚，长歌冥思苦想，到底该如何救出刺史。公孙恒对我如此信任，我又岂能不救？难不成把司马图给杀了？有幸阿斗的一句话，顿时让长歌心生一计。长歌想到解救公孙恒之法，去找秦老商议。秦老认为此法过于冒险，却也是唯一出路。他将公孙恒留的字条交给了长歌，长歌可随意调动兵马。长歌这才明白当初沈固的话，太子之喜不过是死物而已，真正能调动天下兵马的是人心。长歌问秦老要刺史麾下可靠的副将，
到府上商议破局之策，同时帮他和阿斗寻觅一个隐匿之处。除了秦老和旭峰，其他人不得告知。旭峰突然带伤来到密室，向长歌汇报军情，怎知他趁长歌不备将其迷晕。待到山林里与司马剑见面，司马剑逼旭峰杀了长歌，旭峰犹豫许久，无奈之下拔刀刺向长歌。司马剑见长歌已死，令人将他处理掉，扬长而去。次日，普喀舍兵临朔州城下，司马图开城献上降表。关键时刻，长歌出现在城楼，一箭射掉土喀舍手中的降表。只见长歌手持弓箭立于城墙上，他目光锐利地盯着眼前虎视眈眈的雄狮，丝毫没有畏惧。土喀舍大怒，一刀取了司马图性命，下令攻城。长歌看着雄狮渐渐逼近，下令放箭。杀的雄狮措手不及，将雄狮赶到河边。长歌早安排人在上游筑坝满水，然后再泄洪淹敌，成功逼退雄狮。行军总管战前战死，军中不能一日无帅，需由朔州城中官职最高者替之。是。公孙恒平安回府，他感谢众人的相助。此次事情更是多亏了长歌，若没有长歌，朔州城今日危矣。经过此次危机，众人也对长歌打消了防备和顾虑。非但秦老敬佩长歌，公孙恒更是带全城百姓跪谢长歌。自是十四郎惶恐，十四郎还是有负重长歌也因此从一名主簿升至轻车都尉一职。秦老，您唤我什么？轻车都尉李14。刺史府中，长歌与公孙恒一家一同用饭。若不嫌弃，以后这儿就是你的家。东宫生变以来，一路逃亡的长歌，第一次感受到家的温暖。这是我自从母亲离世之后，第一次感到这般温暖。一封军情急报打断了一行人。鹰师正是向朔州城挑衅，烧了粮仓。鹰师一直是阿诗勒部的精锐部队，如今已经抵达东面沼泽。长歌请命出战，他愿率兵前往迎敌，会一会鹰师。公孙恒看到长歌守护百姓的决心，便带长歌一同迎敌。此时城东，隼戴着面具，率着最精悍的上万鹰师前来攻城。两军交战于城门，开启一场混战。公孙恒死守城东，长歌英勇杀敌。鹰师也非浪得虚名，交战之际，公孙恒不幸中箭，长歌担忧公孙恒的伤势。此时你先回去吧，这还有我在呢。公孙恒托付长歌，要他带领大家守住城东。守住城东。是。隼目光望向城墙，看到了长歌的身影。木金也意外发现长歌，既然不是什么真心朋友，擒贼先擒王，先取了长歌性命。隼由不得延声呵斥，让木金闭嘴，随后下令攻城。长歌看着来势汹汹的骑兵正在不断逼近，心底盘算着，此次鹰师彻夜突袭，战马必定饥渴难耐，故命人向城墙下投掷粮草，略施小计便破坏了隼的计划。木金见状，让隼赶紧射杀长歌。隼犹豫不决，见长歌拿起弓箭对准自己，便也拔出弓弩对向长歌。二人相互射出一箭，隼躲过了长歌的冷箭，长歌却中箭倒下。隼心里五味杂陈，木金料定长歌已死，高喊守将既死，速速来降。众将齐呼奈降，不料长歌不畏伤势，拼尽全力拔出箭头，强撑着站在城墙上。此时唐军士气大振，当下已不是攻城良机。隼看着长歌，半是心疼半是两难，下令撤军城外扎营。将士们高呼：此战守住了！长歌放下心来，强撑不住倒下。长歌醒来，张口就问刺史的伤情，并在担心与阿诗勒部的战事，丝毫不顾及个人安危。阿斗提醒长歌，他的目的是长安，身体最为重要。但长歌称自己跟李世民不过是私仇，如今朔州形势严峻，不能坐视不管。城东已被鹰师围剿，长歌认为城东门外山林耸立，鹰师很有可能放松，所以想去城东看看。没有料到浩都突然出现，他对长歌大打出手。朔州城四面楚歌，
你非要在这个时候取我性命吗？想要将长歌就地正法。荣宁郡主，你还有什么遗言？就算死，也不会死于走卒之手。幸得秦老出手相救，他不管长歌是何身份，现今是朔州的轻车都尉，他力居外敌，是朔州城的功臣。长歌心生计策，告诉秦老，当时抽河水的石渠，利用石渠可向外界报信。长歌打算趁着夜色赶去报信，可公孙恒担心长歌的伤势，将其拦住。旭风主动请缨，不可，石渠本就是排水所动，很是狭窄，你钻不过去的。阿斗识的大局，他二话不说便决定前往代州求援。你现在一身的伤，要是再不好好休养，怎么坚持得下去？长歌虽不愿意阿斗涉险，可眼下并无他法，他只好叮嘱阿斗万般小心。三生有幸能够遇见他。阿斗外出求援，可却听到了代州失守的消息，他只好往朔州折返，向长歌送信。途中，阿斗被雄狮的人抓到，土喀社本想杀了阿斗，情急之下，阿斗告诉土喀社自己有情报要告诉他。阿斗称自己是长歌的亲信，比谁都了解长歌的招数，李主簿已经升至轻车都尉，要是留下自己去和朔州谈判，让他们将朔州城拱手奉上。土喀社十分恼怒，觉得现在连阿斗这种小人物都能骗他了。阿斗告诉土喀社，因师重伤了刺史和李都尉，眼下是和谈的最佳时机，自己是最佳人选。土喀社得知鹰师想要抢头功，迅速集结了雄狮。土喀社带兵来到朔州城前，对长歌喊话：“看看这是谁！”并命人把阿斗押了上来。阿斗，让阿斗喊他们开城门。阿斗沉默不语，被人不断踢打，百般欺凌踩在脚下。你要再敢动他，我捏死你的骨头！长歌见状，哭喊着要出城救阿斗，却被2名副将拦住。雄狮与城门只有1城之隔，若长歌开了城门，朔州必失守。你等着，我这就来救你！李都尉，李都尉，不能因为阿斗一个人让整个朔州置于险境啊！此话一出，长歌渐渐恢复了理性，他悲愤无奈地望向阿斗。此时，阿斗跪于阵前，他并没有求长歌开城门救他，而是愿意牺牲于战前，成为一名真正的大将军。是要做大将军的人。长歌没有办法出去救阿斗，他只能在心底里哭着来到阿斗面前。他想带阿斗回去，可阿斗却依旧跪于城门前。他并不是贪生怕死之辈，成为将军一直都是他最大的心愿。阿斗，长大再做大将军，我带你走，你不能在这儿死，阿斗，我带你走。所以他死而无憾。不可以，阿斗，不可以，阿斗，你起来啊！随后，阿斗将代州失守并无援军之事喊了出来。代州失守并无援军。土喀社手下一怒，便杀了阿斗。阿斗死于阵前，远方却来了唐军装扮的人。长歌知道那是阿诗勒部所假扮的援军，他下令调出1万士兵，打头阵带兵冲出城门与敌军交手。一场血雨腥风交战于朔州城门前，长歌奋力迎敌，唐军拼着死志杀敌，阿诗勒部失了先机，损下令撤退。是位战死的将士，我关我的伤。长歌虽然亲手斩了杀死阿斗的人，但心中的剧痛无法言喻，再度失去了一个他所在乎之人。看着眼前血流成河，长歌仰天长叹，痛苦哀嚎。阿斗死后，长歌将其安葬，墓碑上写着斗大将军，算是完成了阿斗想当大将军的心愿。长歌内心悲痛，阿斗的一幕幕回荡在眼前。这一路逃亡虽凶险，但彼此依靠，阿斗也是唯一的温暖。可是此刻开始，长歌再也听不到阿斗喊自己师傅。师傅，你就是我的未来，是生是死，我都跟着你。公孙恒与长歌一行人亲自祭拜阿斗。勾引斗大将军凯旋！多赢斗大将军凯旋！以将军礼接阿斗回城。从此后，阿斗不再是无名之辈，而是朔州城的斗大将军。献降之日，长歌身穿丧服跪于公孙恒灵前，号都将剑抵在长歌脖子上。如今公孙恒已死，朔州也要献降，长歌的命留着也没什么用。长歌无所畏惧，我作为大唐的郡主，要为力保大唐子民而奋力一搏。
你若敢拦我，你就是与大唐作对。浩都犹豫了，缓缓地收回剑。我的至亲之人，都如赤犬一般被杀了个干净。我伸我掌之地，将我驱逐流放，我每一日都生不如死。等此事了结之后，让浩都再来找自己索命。长歌向公孙恒行重礼。浩都质疑长歌为何对前朝降将士如此重礼，他比谁都当得起。捧着公孙恒的首级准备出城献降。长歌来到城门前，让秦老和旭风带着元娘离开。为朔州换来的一线生机，我一定会守住。他虽然还不知道自己从了什么道，我已世家，不愿再失大唐。随后长歌独自一人向城外走去。此时漫天大雪从天而降，长歌抬头仰望，如今刺史已逝，满城百姓必定守住。长歌举步维艰地来到阿诗勒大军前，手持刺史首级向特勤献降。朔州轻车都尉李14带全城军民开城献降。笋虽戴着面具，可长歌听到木金的声音，还是识破了笋的身份。待他摘下面具，不由得心底震惊。他忍住一路被欺瞒的苦痛，恳请笋能够放过全城百姓。士兵们纷纷呐喊杀了长歌。三下兵败被杀，无话可说。长歌也不会就此屈服。若阿诗勒部想要朔州全城百姓性命，他拼尽全力也会与其玉石俱焚。笋答应了长歌，谢出秦生，但要求长歌必须臣服于他，视我为主，供我驱使，要我做你的奴隶。这对长歌来说虽是屈辱之事，但为了朔州百姓，只好含泪答应。阿诗勒部进城，长歌被绑，朔州百姓都将长歌当成叛徒，朝他扔烂菜叶，对他又喊又骂。长歌站在万民之中，没有一声辩解。木金当场宣布赦免城中百姓，一席间百姓大声欢呼，长歌也放下心来。朔州城终究是守住了。长歌想起公孙恒为百姓牺牲一事，认为这一切都值得。值得。长歌置于房中，由不得心中悲凉。你若是死了，我不会留下这一城的人。你又作何打算？笋告诉长歌，如今李都尉已经死了，今日之后他只是鹰师的一个奴隶。阿诗勒大军挥师草原，长歌随一众奴隶被押解同行。他绝望地看着身后这片绵延的土地，万里只要是我的故土，长安终究是回不去了。此刻的长歌心如死灰，非但家仇未报，逃亡路上结识的亲友也一一死去，如今又沦为奴隶。面对如此绝境，长歌步履维艰，就连远处望着长歌的浩都都替他感到可惜。一路上长歌不吃不喝，亚罗送来食物他也是不理不睬，笋对长歌也是不管不顾。他是我见过求生欲最强的人，仅仅是这样达不到。他知道自己越关心长歌，长歌便会越痛苦，与其让长歌恨自己，倒不如恨他。他费尽心思，只希望长歌能够好好活下去。笋知道浩都派人暗中盯着长歌的一举一动，便让木金演了一出戏，先让人将长歌套上头套打晕，又找出一名与长歌身形相仿的奴隶杀之，让浩都的眼线以为长歌已死。笋听到了长歌晕倒的消息，匆忙赶来看望，看着长歌不吃不喝的模样，笋心底担忧。一路上不吃不喝，我看是不想活了。可长歌并不领笋的情，他只好用激将法，让长歌燃起报仇之心，重拾生存的意志。我劝你还是设法给我活下去，哪怕是为了有朝一日能够杀了我，有朝一日能替公孙恒报仇。报仇？是啊，我怎么能就这样死了？我怎么能够死在这里？长歌在阿诗勒部落里见到了广袤无垠的草原，他看着笋为部落里的孩子分礼物，不由得想起了幼年时的场景。长歌虽是怀念，但全然破碎，心底满是不平。长歌的斗志彻底被笋激荡了起来，他主动来找笋谈判。长歌知晓笋在草原的地位并没有表面的那么风光，他愿做笋的军师，为他出谋划策，为笋做3件不伤天害理、不损害大唐之事。待他完成之后，便让笋放他离开。请你让我离开草。笋好不容易见到长歌的目光重新汇聚起来，
他便毫不犹豫地答应了长歌。日后长歌便是他的军师，但长歌要如何在这草原生存下去，还得看长歌的本事。把他的铁链解开。